好，我叫王贝贝，来自河南省济源市，今年22岁，毕业于中原工学院广播影视学院，所学专业是新闻采编与制作。我之前从事过编导和销售两个职位，今天我来到非你莫属，想找一份影视宣传的工作。或许我不是最优秀的，但我会努力让自己变得优秀。谢谢大家。啊，贝贝大哥已经毕业了，对不对？对。是哪年毕业的？2010年毕业的。2010年毕业的，毕业了之后，从2010年到现在，干了些什么？2010年毕业以后，我没有找工作，然后在家，因为家里爸爸不是很希望我出来工作，所以想让。那爸爸希望你干嘛呀？不是，爸爸不希望我就是离开济源。啊啊啊！然后就是说，就是说我在济源电视台又实习了有将近半年，因为电视台。就是不是很好进去嘛，也没有工资。然后我嫂子就是生孩子了，我就在家。你嫂子生孩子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啊？那这是一个经，因为我嫂子生孩子了，因为我没有。是你亲嫂子吗？对，我亲嫂子，我没有妈妈，然后我呢就负责。伺候月子嘛。对对对，就是我在家就是待到今年4月份，3月份待到3月份。是什么时候生的？12月份。阴历12月份，你嫂子是阴历12月，也就是2011年的1月份生的。对对对，你一直帮着伺候到2011年的3月份吧，三月底，伺候了2个半月。对啊，然后你主要干嘛呀？那段时间在家做饭、洗衣服、洗尿布，然后什么都干。伺候月子啊，就是伺候月子啊，还是很能干啊，非常能干啊，伺候月子啊，一个没有结婚的小主妇啊，句号了。2011年4月之后做了些什么？2011年4月到8月份，然后我是在河南电视台第9频道一个外包的栏目里面做编导。其实当时怎么说，我当时离开这个公司也是因为当时就只有我一个专业的编导。虽然我也不是说特别特别专业吧，就是就我是学这个专业的，然后包括我们老板，然后我们的同事，他们都不是学这个专业的。那个地方很不专业。对于你来说也学不到什么东西，是吧？对，做了4个月不做了。对，又做什么呀？之后也做，后来我就说那个销售，是因为刚开始我应聘的是编导啊，但是他就是我入职以后，他跟我说你要做，刚开始先做销售。什么玩意儿？又有编导？什么公司？又有编导又销售、啊？是郑州小莱坞宝贝电影馆，是给小朋友们拍那种活动影像视频的。活动给小朋友们拍活动？对，就是换一种记录童年的方式啊。这样，本来你是奔着那个拍摄记录者去的。我是奔着编导去的，是。结果他让你当先做销售，先做销售。然后因为他说要了解市场嘛，做到11月份。为什么又不做了？因为来这儿了嘛，所以说我就辞职了。我想着，因为来这儿，我想，毕竟这个销售我也不是说特别擅长，也不是特别感兴趣。今天要找什么样的工作？今天想找影视宣传类的工作。影视宣传类的工作，你就是美霞老师他们那边那种，比如说一个电影，然后做那个宣传。其实我当时来，你今天是冲着宋美霞来的吗？是，我是冲着美霞老师过来的。其实我本来报名参加《非你莫属》，是想应聘演员的。最初是这样的哦，后来发现我们这块是个靠谱的平台，不招演员。不是，后来发现，其实我来这之前我也知道，我看过很多期，所有来应聘演员的都没有招上。然后我本来觉得自己可能会是一个例外吧，但是后来就是在这儿来的前一个月，我在网上，在一个网易的一个访谈中，我无意中看到了一个就是采访美霞老师的一个专题吧。网易还采访他，还有专题呢啊！你说，就是网易，我记得、他说了些什么？就有一句话我记得挺清楚的，他说一个人要认清自己，要做自己该做的事情，不要去做想做的事儿。哇，好深刻！哇，宋美霞小姐说了这么，该做自己什么的事儿？要做自己该做的事儿。该做的事儿，比如说当月嫂助理。不是，我是这样想的，因为演员怎么说呢，其实那一个月之前我还是想做演员，可是我看了这句话以后，其实我想了特别多，我觉得演员其实是我想做的，但是不一定就是我该去做能去做的事情。我觉得我现在最应该去做的事情就是积累自己。今天想要找什么样的工作？就是有，其实我对这个说真的我不是很了解，我只是想要去做自己喜欢的影视，因为我可能就是觉得宣传这方面，可能策划宣传这方面跟我的专业也有相通性。贝贝，我再给你个建议，既然今天来了，别把自己的面弄得那么窄，还是我们前面跟很多求职者说的话，好，你对很多行业并不了解，对，也许一个行业说，来，比如说慕言那儿啊，有一个市场活动，市场活动呢也和大量的影视作品啊，
挂钩，也和宣传挂钩，也和媒体打交道，让你做一个助理，做一个最基层的慢慢做起的工作，你接受吗？但是我不是很喜欢做网络这方面的，因为我比较喜欢影视，我想要去了解影视。贝贝，我可不可以理解为，其实今天在座的这位这些 boss 们，你就只想去美霞那儿？其实我今天来就是想去捉摸世纪，但是就是看美霞老师觉得我行不行。如果觉得我咱们不能这么聊，他即使把灯灭了也不意味着他认为你不行，对，只是可能那份工作不适合你而已。来，陈浩。贝贝，你应该接受邵刚老师的意见，把眼界放宽一点，好吗？你上一份工作你是在郑州，对不对？对对。你先要到北京来工作，我有几个问题要问问你哈。好。就是第一个，什么促使你想到北京来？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你说你想去筑梦世纪哈，如果今天他不要你，然后你接下来你要在北京干嘛？第一个问题，为什么来北京？因为梦想吧。梦想。第二个问题，如果今天美霞把你的灯灭掉了，你是继续在北京找工作，还是回河南？我可能就是这次就是录完节目的话会回河南，可能今年三月份还是会过来这边找工作。来吧，十二位，到了大家选择的时候了，选择。谢谢。非常好，有六位留了下来，强大一些，向他们证明天生我有才。如果去做一个影视宣传上面的人，你现在还有一定距离，距离都挺远的，你愿不愿意去从事一些，我觉得你有吃苦耐劳的精神，愿不愿意去做影视行业的，比方说销售人员？销售。美霞，你可以说的更具体一些。就是具体做什么工作？先了解电影，做一些线上或线下的一些销售，把电影变成一个产品，可能有一些植入的，可能有一些线下活动的。我可以考虑。如果我们给你提供企业里头的宣传的岗位，对吧？不是在和影视行业无关的，这样对。比方说你刚刚谈到的，就是一些宣传策划，完全适合为企业做宣传这样的事儿。企业宣传也有市场宣传这样的活。企业的市场宣传这事儿干不干？我是这样想的，就是说今天我来找工作嘛，就是说，本来就是想。一是有美霞老师的人格魅力吸引我，然后我想去筑梦世纪工作，然后这边就是说，如果美霞老师觉得我就是不是觉得不需要，然后我可能才会考虑其他的企业。如果美霞老师觉得我可以，我就会去美霞老师那边。好，非常直爽。酷讯旅游网其实跟传媒没有什么关系，但我觉得你基本素质非常好，我想提供另外一个职位，就是一个副总裁助理。具体讲，具体做什么？就是我个人的助理，是从。我要接发言，谢欣啊！我准备灭灯了。谢欣，我想说一下啊，谢欣口口声跟我讲过，说他没有助理，他不需要，他不需要助理。谢欣跟我一样不需要助理。谢欣，他主要是批发票吗？不是不是，我想说一下这个工作来讲的话，就是其实我之前也有一些简单描述，就是说初期来讲的话，它是很简单的工作，它会随着你的工作时间不断的变长，工作会越来越复杂。所以说我认为是一个对个人的成长发展是一个非常好的非常有空间的这么一个机会。我要说几句啊，虽然我和传媒没有关系，虽然我和美霞是好朋友，但我觉得这工作是推荐的，因为跟个高管当助理其实学习能力非常强的，而证明说这高管对你是真的充满友爱的。好，美霞你想说什么？首先我觉得你是一个特别好的女孩，你有上进心，然后你能踏实下来去认真的做一件事情。但为什么谢欣说完这句话之后我决定灭灯呢？我能给你的只有我们现在电话初步推荐别人的销售的这个职务，因为你现在只适合我们公司的这个初级职务。如果你去了谢欣那儿，你能结合各个部门学习到特别多的知识，而且谢欣本身也有很多优点，两个人员是在公司升职最快也是学习东西最多的，一个是老板的司机，另外一个就是老板的秘书。他既然能让你去做副总裁的秘书，我觉得对于你来是一个相当的信任，也是一个很好的提升。说实话，我觉得谢欣给出的助理工作比他以前给除了比如体验式工作靠谱多了。都不评论了，收声。各位，二次选择之后主动权将会交到贝贝的手中。选择。有什么好滋味的呀？对，我美霞一美霞我说谢谢美霞一离开我旁边的没什么好滋味的。
其实你知道宋美霞为什么离开，对不对？知道。刚才她已经表态表现的，嗯，表得非常明确。哎，我还想问一下，美霞离开之后你的心情是什么样子？很失落。我觉得今天自己表现。其实邵刚，你刚才忘问了他一句，就是说谢欣提供那样的岗位和美霞提供这样的岗位，你应该让他选一下。这样的话，也许他真的放弃谢欣，他就想去那块做一个销售。但是我认为美霞的离开本身也在表达美霞的一种态度和美霞希望她做的那份工作的，落地程度。这样，先来听一下五位提供的工作，好不好？好的。百合网慕言，我给你的职位就是我们的影视合作总监的助理。嗯。啊，我们是这样，就是百合网呢是非常注重通过影视剧和电视节目，嗯，进行品牌传播的，所以像去年我们做了两部电影的这个植入和合作，跟制片方一块儿去研究这个营销方案，明白了，然后一块儿去做营销方案，其实相当于是做跟好几家公司电影公司一块儿去做影视剧的营销。来，速八酒店徐昭，我们呢给你提供的是一个市场部啊，这个就是宣传经理的这样的一个助理。好的。优胜教育陈浩，优胜教育提供的是客服类的岗位。来，我们来听一下小婷。我要给你的岗位呢，是我们公司有一个品牌部，有一个我们公司内部的宣传机构，它负责我们公司内部的员工的采编、顾客采编，包括美容知识的采编。嗯、我们公司内部有杂志、有网站，它是做这个编导的。所以是内部，也是内部的宣传。对，对内，但虽然我们是对内，但是我们公司内部的杂志都发行差不多6万多册。啊，好，好，来。谢欣就不说了吧。我还是简单强调一下一些重点，就是这职位刚才已经说了，是我个人助理。我要强调一点，就是说这个工作确实没有什么光鲜的部分，你的基本的素质还是不错的，但你要考虑好，你不要说这个事情想一段时间，就是没有那些光鲜的事情，然后就突然就变卦。没关系，这是我不、嗯、这是不欢迎的。那个我说句实在话，真的，我特别欣赏你的这种态度。谢欣他是管研发的，嗯，就是他是研发副总裁。对。所以就是那研发项目，一位工程师。嗯，我觉得你有可能这边我可以稍微介绍，我在公司负责的部门非常的多，包括研发的，包括产品的，也包括包括人力资源的等等，很多很碎的部门我都有负责。嗯，好。然后我再加一句吧，就是说我用人观点非常的开放，就是说你做这个总监的助理，然后你熟悉这个行业之后，你愿意真正去追求你的梦想，去影视公司，我亲自给你写推荐信。就职业选择来说，所以你就能看到一个非常非常啰嗦的一个老板，和一个管理非常混乱的一个公司，一个副总裁要管这么多部门，然后公司乱到，像他的填发票这些东西，居然没有行政部门来协助，还要自己去招一个人去做这样的一个，所以是这么两个公司。谢谢小辉给的提示。赵刚，我可以就职业选择来说，如果你是以副总裁助理的身份和这个所谓一个总监助理，这两个市场价码是不一样的。贝贝，因为我非常喜欢你，所以我真的要做一个提醒。刚刚谢欣的工作说完之后，这是一个新的岗位。首先啊，我不是说这岗位不好啊，他说完之后，有一些老板在旁边添油加醋的，把这饼就画起来了。他本身是没画的。第一，我没有画饼，我没有，我没有画饼。我跟你讲，我支持你。不，我本来不是在说，我可以在全国电视观众承诺，就是我个人，不言，你可以镇定一点，所有的资源来支持你去追求你的梦。不言，你到我们这儿来做影视合作项目。不言，淡定一点。你愿意去影视公司？哎，邵刚，我来推荐你，我来推荐你去。慕言，谢谢您。你看，我不知道今天你怎么了，第一个求职的女选手让你脸红，现在又来了一个女求职者，你开始从没有过的对着全国的电视观众说，我告诉你，我用我自己，慕言，我担保，我要的，你干嘛呀？就是两个字。亢奋，贝贝，贝贝，我可以讲完我刚刚那句话吗？啊，我意思说，其实你也话多，没有，我只想提醒他，只是一个助理的工作，不要说什么上升最快啊，变成副总裁这些东西，有可能发生。把话筒放下。啊，你说谢欣啊，我以为你说我。别，你更得把话筒放下，谁都不许说话了。五盏灯亮着，走上前去，把其中的三盏灯灭掉。大家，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到，在一片黑暗中，老板们自己乱作一团。小辉，我说什么来着？不要瞎给建议。最后留下来的一个是你说的最啰嗦的，一个是管理最混乱的。啊，但是不管怎么样，这是你的选择，两家留了下来都不做，谈钱不伤感情。月薪3000，助理。
是在北京上班吗？在北京上班，在那个央视新楼的东面。行，明白了，谢谢您。嗯，在初期的话，你的那个薪资也是一个月3000块钱，但是这有很大的一个上升空间。刚才我谈到了，你的职责会随着你个人的成长会有很大的变化。哦，我能再问？可以，当然可以问。哎，莫老师，你好，请问一下，就是我在这儿工作的话，就是上升空间大概就是到什么程度？上升空间很简单，他是个总监级的，嗯，你是个助理，嗯，这个部门是现在项目越来越多，现在就俩人，你就知道你的上升空间有多大了。觉得这话靠谱吗？我想跟你说的是，贝贝，每一份工作，你如果问我，嗯，我说真的比你今年3月份再来北京找工作，可能找到的机会要好得多的多的多。我明白。而且你要记住一点，就是说。我今天为什么有点激动呢？我不知道，哎，为什么？就是说，第一，她是一个特别朴实的姑娘啊，但是就特别有梦想，然后特别努力，还做了那些东西啊，我就觉得特别特别好。你就看到了就这样的人，我很少见到了，已经看到了童年的你。我童年还没到你的水平呢，童年还没人家贝贝。所以呢，就是我给你的 offer， 就是说你在这干，接触影视剧，跟他们谈项目，然后跟他们一块做营销，你翅膀长硬了，我送你飞到更好的地方去，就这样。15秒钟的思考。贝贝，告诉我们你的选择是百合网，还是酷讯旅游，还是选择跟他们说谢谢再见？我选择百合网。谢谢您，老师。